妈，你把小孩藏在哪里？要带我去找你小孩吗？要不要？你什么时候带我去找你小孩？你好漂亮哦！小喵，你又过来了。你不要每次你抓不到他们呐！你真的抓不到他们呐！那妈妈，你在这里休息啊？你们两个都在这里休息，真好。好，吃饱了，在这里休息哈。好睡觉了吗？好。那你的小孩呢？你的小孩安全吗？妙妈妈。你改天带我去看你的小孩哈。好，那我要先回去了哦。小妙，我要先回去了哦。拜拜，再见，拜拜，拜拜。妙妈妈，拜拜。好，没事。挥手吧，好不好？好，啊，你们在这里哦。好，我要回去了。来，好啦。还好，不可以抓我的手。你要习惯我的味道，你要信任我哦，像小妙一样信任我哈。
不能咬我。你要认识我啊！要认得我的味道，我才能帮你忙。我手的味道啊，来。你什么时候带我去看你的小孩？我每天把你喂得饱饱的。小妙奶，小妙奶。好舒服哦，小妙好舒服哦，小妙好舒服哦，对，小妙好舒服哦。来，妙妈妈来，你敢不敢给我摸一下？吓坏了！好，不玩了，我回家了，真的要回家了，拜拜。你俩太可爱了。好，我要回家了，我脚酸了，要回家了。